乡亲有影使用这个电器电烧炉，一定嘛要真注意。宜兰有一对母仔囝使用这个红外线热疗机的时间可能是伤久了，引发着火烧厝。加在两母仔囝拢走有理。这个卖电器的头家来提醒，来路不明的电器唔通来买，啊，这个延长线嘛唔通插几啊项的电器，讲安尼电路卡会超崩，真会引起着火灾。 铁厝开始导火，规间厝拢是浓烟，厝边赶紧斗三工来通报。人平安无？好佳在厝内母仔囝赶紧撞出来，厝边隔壁嘛拢伫半暝风惊甲唔敢困。火灾发生伫10号暗时11点，宜兰市自强路一栋3层楼的厝，虽然无到1点钟就甲火势拢控制掉，不过2楼、3楼拢互烧掉。原因敢若是因为2楼的房间导火。 烘辛苦的啦，大啊！几大啊？是烘人还是烘人？SPA 收起来。当时厝主咧使用红外线热疗机做 SPA， 敢若是使用时间伤长才导火。这种物啊，你坐一个困去个，烧烧安尼哦。舒服啦。大家拢咧买保暖的产品，不过一定要注意用电安全。一年分你会不会？一定要来的时候先打个电话问。想要买保暖的产品，直直问敢有货，不过千万唔通乌白买。有一些电感器是比较耗氧的，所以那种我们就建议大概是2至3小时就要做休息。一个插座上好是插一种电器就好，而且嘛莫甲电线拢拔起来，安尼才会安全。